you 都是真的，师傅，小象愿意把心给你，你要吗？那师傅愿意把心给小象吗？ 小翔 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是你？你为什么要杀我爹娘？你为什么？为什么要杀我爹娘？ 这么好，为什么？ 教主，为什么要让修明带走小翔啊？让他走吧。可是，弟子告退。 你可知，你和他每次历完清界，他的元神都会不增反减，而你，你们两个此消彼长，长的是你这堂堂战神，小的是他一个无名小仙。我冒险送他去雪山，最差的结果。 无非是终了此生回归仙位，可若任由你让他献出玲珑心，那他便有可能寂灭于六界。此消彼长，灵魂寂灭。